订阅本频道，不错过任何王一博资讯。在中国的娱乐圈中，有一位多才多艺的年轻人，他不仅是 UNIQ 组合的一员，还是一位优秀的演员、舞者以及歌手。他就是王一博。2024年的夏天，王一博以一首《天高海阔》成为了《奔跑吧，少年》全国青少年阳光体育大会的主题曲演唱者。这首歌曲不仅传递了正能量，也让更多人认识到了这位才华横溢的青年偶像。王一博以其独特的气质和出色的舞蹈技巧闻名于世，从早期作为 UNIQ 组合成员出道，到后来在多部影视作品中的精彩表现，再到如今成为备受瞩目的音乐人，他的每一次转型都让人眼前一亮。不仅如此，他还积极参与公益活动，用自己的影响力传递正能量，鼓励年轻人追求梦想。《天高海阔》这首歌不仅仅是一首歌曲那么简单，它是王一博对于生活的态度和信念的表达。天高海阔，未来是我，摔倒爬起不惧痛哭过，满天星光为我闪烁，照亮了未来的我。歌词中的每一句话都充满了力量，仿佛在告诉每一个人，不论前方的路有多么艰难，都要勇往直前，因为只有这样才能到达心中的彼岸。2024年的《奔跑吧，少年》全国青少年阳光体育大会选择王一博作为主题曲演唱者，无疑是极具前瞻性的决定。在为期6天的活动中，来自全国各地的2000多名青少年将在江西南昌这片充满活力的土地上，一同体验运动带来的快乐与挑战。王一博用他独特的方式，为这次盛会增添了一抹亮丽的色彩。当天《高海阔》的旋律响起时，所有的参与者都被深深地打动了。这首歌不仅成为了大会的主题曲，更成为了所有参与者心中的一首青春之歌。在运动会期间，无论是运动员还是观众，每当听到这首歌时，都会感到一股暖流涌上心头。它让人们相信，只要心中有梦想，就没有到不了的地方。开幕式上，王一博的现场表演更是点燃了全场的热情。他不仅带来了精彩的舞台表演，还与现场的青少年们进行了互动，让大家感受到了前所未有的温暖和支持。那一刻，他不仅是舞台上的明星，更是每一个追梦人心中的英雄。随着《奔跑吧，少年》全国青少年阳光体育大会的圆满落幕，《天高海阔》这首歌已经深入人心，成为了无数青少年心中的一道光。王一博用他的声音和行动证明了，真正的偶像不仅仅是舞台上光芒四射的明星，更是能够用实际行动激励他人、传递正能量的人。在这个充满希望的时代，让我们一起跟随王一博的脚步，向着更高的天空和更广阔的海洋进发，不断探索未知的世界，创造属于自己的辉煌篇章。节目最后，希望小伙伴们点开小铃铛 ，follow 一下本频道，专注王一博作品、资讯与综艺，一起为宝藏偶像打 call。